石花轻睹慈尊面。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。入忏，公文欲得人法之两空，须证二言之极果，即明真俗之二谛，必了生死之妄缘。龙神八部已参随，幽显灵聪而密佑，胸藏提于万字，足轮应于千花，为佛得以难思，欲赞扬而莫及，不为本事，普利有情，高夫百宝之莲台，见此二十之佛事。今晨求忏众等，起见慈悲道场忏法，今当第二卷入坛缘起，我诸众等，血亲三业，冰结六根，焚兜罗婆，散分陀利，言奉十方之至圣，称赞诸佛之宏明，洒滴滴之甘泉，荡斑斑之罪垢，切念求忏众等，远从旷劫，尽至今生，二障盈缠，续诸生死，二空未悟，薄起爱憎，随邪见之二边，寻苦乐之两道，无明顿起，因杀盗妄而念念牵流，烦恼日增，身口意业而重重造罪，况生成之交报，似及锦纶，唯业果已昭然，如二叉具，非假肯修于忏法，何有免离于牵游？有事一起虔诚，心怀惭愧，以借现前之锦服，永为灭罪之良规。我愿如斯，佛必安怜，仰叩弘慈，明勋加倍。佛面犹如镜满月，亦如千日放光明，圆光普照于十方，喜舍慈悲皆具足。起运慈悲道场忏法，一心归命三世诸佛，南无过去毗婆尸佛，南无湿气佛，南无毗舍浮佛，南无拘留孙佛，南无拘那含摩尼佛，南无迦摄佛，南无本师释迦摩尼佛，南无当来弥勒尊佛。慈悲道场忏法卷第二，发菩提心第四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相与以德，洗碗新垢，十恶重障尽尽无余，业累既浅，内外俱竭，次因养学菩萨修行之道，功德智慧由之而生。所以诸佛每叹发心是道场能办事故，唯愿大众各兼其志，莫以怜悯待时漏尽，勿令空去，后悔无益。相与今日，值遇好时，不因日夜烦恼复心，宜当努力发菩提心。菩提心者，即是佛心，功德智慧不可隔量。概论一念，况复多念。假使历劫修无量福，乃至今生备行于善，不及发心万分之一，算数譬喻亦不能尽。又有一人，但作福德，不发菩提无上道心，譬如耕田，不下种子，既无其芽，何处求食？以是义故，须发菩提心。因缘为证，上报佛恩，下拔一切。所以佛赞诸天子言：善哉善哉，如汝所说，为欲利益一切众生，发菩提心视为第一供养如来。发菩提心非止一过，唯因数发，令菩提心相续不断。是以经言：于那由他恒沙佛所发大善愿，是之发心其数无量。又菩提心但遇善之事，便得发起，未必皆须执佛出世。如文殊师利始向菩提，乃因女人以发初心会事，
不为凡品，清标心智，时有可养大乘，贪求佛法，依以诸经取辟世事，愿清无差，六道一向，愿因思善具得解脱，若同现解，直非细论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发菩提心，必须起想先缘所亲，喜念之时念己父母师长眷属，又念地狱恶鬼畜生，又念诸天诸仙一切善神，又念人道一切人类，有受苦者当云何救，见以其想应发誓念，唯有大心能拔彼苦。若一想成，应作二想，二想成矣，应作三想，三想成矣，满一世想，一世成矣，满一游巡，一游巡满矣，满阎浮提，阎浮提满矣，满三天下，如是见广，满十方界，见东方众生尽是其父，西方众生尽是其母，南方众生悉是其兄，北方众生悉是其弟，下方众生悉是姐妹，上方众生悉是师长，其余四维悉是沙门、婆罗门等，见以作念，若受苦时当作我想，亦诸人所调身按摩，是拔其苦，得解脱矣。为其说法，赞佛赞法赞菩萨众，作是赞矣，心生欢喜，见其受乐如己无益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发菩提心，应当如是，不舍于苦而度众生，相与人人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心念口言，作是誓愿。众等从今日去，乃至道场，于其中间，在所深处，恒执善知识，发无上菩提之心。若处三途，即堕八难，常使意念发菩提心，令菩提心相续不断。今日道场同业大众，当起勇猛心、因众心、发菩提心，等一痛切，五体投地，皈依世间大慈悲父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永师佛，南无清净佛，南无清净师佛，南无梭琉那佛，南无水天佛，南无坚德佛，南无湛檀功德佛，南无无量橘光佛，南无光德佛，南无无忧德佛，南无那罗延佛，南无功德华佛，南无坚勇精进菩萨，南无金刚慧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众等今于十方一切三宝前发菩提心，从今已去乃至道场行菩萨道，誓不退还。恒作度脱众生心，恒作安利众生心，恒作复护众生心，众生不得佛者，誓不先取正觉。仰愿十方一切诸佛大地菩萨一切圣贤，先为我证，令众等一切恨怨皆悉成就。佛法浩瀚无涯，读诵大圣经典，既能开发智慧，更丰富生命。欢迎十方大众踊跃护持本节目，护持账号19658482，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
修习禅定，欢喜涅槃极境，正念正觉的佛陀，诸天也敬爱。佛陀永远保持在定，就是无分别、无烦恼。那卡利佛高哥的大乘就是圆满菩提心啊，所以欢喜涅槃极境就安住在空性啊。跟他马号短印短风啊那吹哦，佛陀就像海底静止的水一样啊，这个叫静止的流水啊。世间安那变化，佛陀的心安住在空性啊，所以保持这个正念正觉的佛陀，哎呀，连天人天神都敬爱。所以各位真要紧啊，你若发菩提心，真正的修行，你世间的福报你免烦恼，天神逐天嘛来给你供啊。特别各位今嘛，各位奉行，各位烟供超多，一代鬼神升天，就算伊无升天，你嘛成为伊的大施主，伊嘛做你的大护法，诸天都敬爱。安尼你的话都度足一众生。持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